你们看到这个？那是东西在动吗 ？Hello， 那区区的一只黑影也想吓我们？怎么可能，对不对？玩过这么多恐怖游戏了，怎么还会被这种黑影吓到呢？轻轻松松啊！我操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影。今天我们要来玩的这款游戏叫做《没有玩家在线》。那它好像是一款射击游戏啊，我们直接来玩看看吧。这里是伺服器列表吗？我们好像有蛮多伺服器可以选择的啊。然后它有的是在线上，有的不在线上。可是旁边都是 0-6 欸，代表房间还没有玩家吗？我们随便选一个好了。数只数只最多几只，你是白痴。OK， 就这个了。好的，我们现在连线进来这个房间啦。这个游戏的画质比我国小玩的射击游戏还要粗糙啊。然后这里有一面旗子，我们是蓝方是不是？既然有这个旗子，就代表这个游戏是抢旗模式吗？抢旗模式就是可能你要把对方的旗子抢过来插在自己的地盘上，然后就会得分之类的。应该都有玩过这类型的游戏啦，我就不多说了。然后这里左下角我们显示一个 Looking for players， 代表我们正在寻找玩家吗？这游戏是线上游戏啊。可是我觉得我们应该是找不到玩家的啊。现在大作这么多，射击游戏这么好玩，怎么可能有人会玩这种小小的粪 game 呢？对不对？我们会不会玩了一整天，然后找不到任何的玩家进来啊？这也太可悲了吧！我迫不及待展现我的枪法给你们看啦。我们走到红方的地盘来嘞，所以我们现在是要抢这边旗子吗？我抢！You have the value。他说我现在有这边旗子了，我现在应该是要插回去我们地盘，对不对？然后是我的错觉还是画面变黑啦？是我错觉吗？等一下，不太对哦，这到底是射击游戏还是恐怖游戏啊？我有手电筒吗？没有欸。哦，怎么办？凉拌炒鸡蛋比武切两半。哎呦，什么声音？为什么突然有音乐啊？是前面这个东西吗？什么鬼啊？伴唱机、收音机、录音机、电视机、洗衣机？哦，好像是那种放那种唱片的东西啊。哦，好温馨哦，射击游戏还有音乐耶，可是有点吵，我可以把它打烂吗？真的可以打烂欸，为什么？然后打这个为什么会喷血啊？这个唱片机会喷血欸，为什么这样？你看好，它在喷血欸。等一下，不太对，事情不太对啊，这感觉不是射击游戏，这感觉是恐怖游戏，毛毛的哦。我们现在赶快回去把那个旗子插上去好了。我们上面有一个 0-3， 我们要插三面旗是不是？等一下，那什么东西啊？你们看到这个？那是东西在动吗？是有东西在动欸。Hello， 刚这边有一个黑影，你们看到？大概这个位置，刚有一个黑影。但是我不知道什么东西，是玩家吗？可是他现在左下角还是在显示 Looking for players 欸。谁在装神弄鬼啊？这边偷偷玩我啊？蹲蹲蹲蹲蹲。我们现在得到一分咯，马上就要赢咯，你还不赶快出来跟我对战？前面怎么变成红色的啊？我来看一下刚刚那个鬼出现的位置，是在这里对不对？去死！给我出来啊！啊，有种就出来好不好？是个男人就提起你的枪，跟我好好的射一发好不好？跟我对着干啊！哇哦，这间房间怎么变成红色的啊？然后走路变慢嘞，怎么回事？我先要进去吗？等一下，后面是什么奇怪的东西啊？还是我看错？这画面太粗糙了，什么都看不清楚。眼睛好痛哦！哎呦，没了是怎样？感觉毛毛的欸，
会不会我抢这边棋子，然后就从天而降一堆鬼来压我啊？好可怕哦！噔噔噔，哦，哎，有一个叫什么 L G 吗 ？JHINIG 的加入了这个游戏。哦，现在终于有玩家是不是？来啦，对着干啦，没有在怕你的好不好？哦哦，什么东西？我现在要打的玩家是鬼是不是？他在哪里啊？他刚这边一闪就不见了、欸。出来啊，好不好？有种就出来，不要这边装神弄鬼。好，我们不要怕。那区区的一只黑影也想吓我们，怎么可能，对不对？玩过那么多恐怖游戏了，怎么还会被这种黑影吓到呢？轻轻松松啊！操！操你妈的！我刚好射到他吗？我刚开那么多枪，好像都没有射到，枪法堪忧啊！没事，我们赶快把这旗子放上去。哎哎哎，等一下，哎，没子弹，哎，开不了枪了，为什么？怎么这样？不要啦！哎呀，走开哦！喂！哎，什么东西啊？刚刚他的眼睛是不是好多颗啊？好像有8颗眼睛哎、欸，好可怕哦！外星人是不是？为什么刚会突然没子弹啊？我不是都有补子弹吗？我这么常常打枪的人，子弹已经随时备上的啊，怎么可能刚刚会没子弹呢？他不会突然出现在我后面吧？我一定会往他的胆胆开上两枪。来了，马上就要通关了。哎、欸，给我！嗯，这次什么事都没有发生哎、欸。那鬼是被我吓到了是不是？被我精湛的枪法吓到了、啊。这一次他会出现在哪里呢？绝对不能再被他吓到了，好不好？不会再被吓到了。啊？什么？什么东西在后面？哎哎，不要这样子啊！哎哎，明明，哎，你不要过来、啊！哎呀，走开！干他的脸，好恶心、啊！干他脸超级恶心。然后他说：“你可以听到我吗？如果你可以听到的话，请你按 Y， 按 Y 可以跟他沟通，是不是？那我们按看看吧。”他说：“我们在这个伺服器没有发言的权利，所以叫我们射两枪，是不是？”好的 ，One Two 啊，然后呢？他会出现吗？他会来迎接我吗 ？One Two， 没子弹。One Two， 哦 ，OK， So you can read this， read 什么？他说让他解释一下，解释什么鬼东西啊？好的，他刚打了一长串啊，我大概看了一下，简单来说呢，就是他的妻子已经死了，灵魂被困在这个游戏里面。那我只要把我身上这边棋子呢放回去，这个游戏就会赢得胜利，伺服器就会崩溃，那他的妻子的灵魂好像就会消失。所以呢，他希望我直接离开这个游戏，不要让这个伺服器消失啊。但是呢，我觉得复活人这种事情太不切实际了，好不好？所以为了他好，也为了他妻子的灵魂好，我决定呢，赶快把这边棋子放上去，终结他们的痛苦，好不好？我就是这么伟大的人类啊！然后他说什么 ？Stop! What are you doing? Stop it! No, no, no! 他叫我们不要做这件事情啊！你的妻子已经死了，就让他安息，好好的走 ，OK？ 抱歉了，兄弟，我要把棋子放上去了。哦，我被踢出伺服器啊！然后这个伺服器列表真的消失了欸，哇哦！我们拯救了他妻子的灵魂，不要让他妻子在这个伺服器里面去受苦受难，被人家乱射一通，好不好？你想想看，这个射击游戏，他妻子在里面这么多年，被多少男人射过？这种事情合理吗？不合理嘛，对不对？我这是做了一件好事啊！各位，我没有想到这个游戏是有不同结局啦。就在最后，我们伺服器列表消失了嘛。我看网络上的文章，然后它有一个攻略呢，它说只要输入上上下下左右左右 BA， 这个伺服器列表就会重新跳出来，我们就可以玩第二种结局了。那我们现在马上就来玩看看吧。我们在第一次玩的时候呢，它最后有说那个收音机是它用来安抚妻子灵魂的道具啊。但是我们把它打烂了之后呢，妻子就生气了，所以我们这一次我们就不打烂了，好不好？我们就去看一下就好了。他的音乐是不是变了、啊？噔噔噔噔噔噔。他说 ：“Why are you here again？”
Please just leave us alone。然后他最后有说有人加入了这个游戏，是不是？那这个人在哪里啊？我们是要把这个人杀掉吗？啊，我整个地图都绕过一圈了，我还是没有看到人影啊！到底在哪里啊？在下面吗？没有啊。哎，哪里？哎，这什么东西啊？一开始有这个东西吗？这是眼睛吗？哎，他在看我哎。哦，打到了。这什么东西？一张纸，还有一支笔。他要写什么留言给我们吗 ？L， 哎，不是 L， 那什么东西啊 ？N，M 吗 ？MV， 他要制作一支 MV 给我，是不是？什么鬼东西啊 ？T。欸，他在画一个正方形还是一个梯形啊？哦，他在画中指是不是 ？Enter 吗？欸，他刚好像画了一个那个 Enter 键出来，欸，所以这是什么意思啊？第二个结局我完全看不懂，欸，有人看得懂可以跟我解释一下吗？好啦，不管，那我们这个游戏就玩到这边咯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别忘了订阅我频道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